大家好，这期为大家讲解的是一本改变了我人生轨迹的哲学入门书，名字叫《苏菲的世界》。这是一本我在20多岁时偶然读到的书，当时的震撼至今还深深印在我心里。说它改变了我的人生，一点也不夸张。今年我女儿已经8岁了，前几天我想给她写一封信，却不知道该怎么开头。忽然间，我想起了《苏菲的世界》里面那句话：“亲爱的苏菲，我不希望你长大之后也成为一个把这世界视为理所当然的人。”这句话瞬间击中了我，让我明白了为什么要和大家分享这本书。的确是这样，朋友们，当我们慢慢成长的时候，不仅习惯了有地心引力这回事，同时也会很快的习惯世界上的一切。我们在成长过程中似乎失去了对这个世界最珍贵的东西——好奇心。由于种种理由，大多数人都忙于日常生活的琐事，因为他们对于这世界的好奇心都受到了压抑，就像那些微生虫一般，爬进兔子的毛皮深处，在那里怡然自得地待上一辈子，从此不再出来。可是对于孩子们而言呢？世上的种种东西都是新鲜而令人惊奇的。大人们则不是这样想的，大多数成年人都把这个世界当成一种理所当然的存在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我们丧失了某种极为重要的能力。这些能力是什么？这就是哲学家们想要使人们恢复的能力。所以我又把这本书拿出来重新看了一遍，非常惊讶。我在惊叹说，这本书竟然是如此适用于我们现在这个时代。因为我们的孩子将要面临一个前人的经验无法抵达的世界。AI 的发展如此飞速，我们该如何面对世界的变化？而身为人类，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？这个问题很难回答。如果我们去问一个正生活在饥饿边缘的人，他的答案一定是食物。如果我们问一个快要冻死的人，答案一定是温暖。如果我们去问一个感受到孤单、寂寞、冷的人，答案就是他人的温暖和陪伴。每一个答案都有道理，可他们那么的不一样，该听谁的呢？正因为没有标准答案，所以你会看到爱吃甜粽子的人和爱吃肉粽子的人就会吵起来。辅导孩子写作业的时候，老父亲、老母亲捂着胸口倒下。这些冲突的本质又意味着什么呢？如果不把这些问题搞清楚，就说我们要尊重每一个人自己的想法，在我看来，这不是宽容，而是糊涂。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究竟是什么？我的答案是要认识到世界的复杂性，然后建立心灵的秩序。唯有心灵的秩序，才能对抗世界的复杂。这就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事。所以，我决定要把这本书送给我的女儿当做礼物，今天也分享给大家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这是一本有一点难度的书，我第一次读到它，感觉就像是一次奇妙之旅。里面有好多我从来不知道的人名、地名和观念，就像是一下子收集了一整面墙的宝石，它们一闪光。在惊心动魄的悬疑故事里面，我跟着那个叫苏菲的小女孩，不知不觉穿越了整个欧洲哲学发展史。这种叙事设计打破了哲学等于抽象概念的刻板印象，用故事冲突激活哲学思考，使原本遥远的哲学问题成为每个读者都可能面对的自我追问，使其成为哲学入门经典的关键原因。在故事的一开始，14岁的少女苏菲放学回家，她收到了一封匿名信。拆开信发现里面仅仅有3个字：“你是谁？我就是我啊！”苏菲脱口而出，但马上觉得这个说法好像不太对。就在她迷茫的时候，匿名信接二连三地寄来，指引苏菲穿越到古希腊，在哲学世界里寻找答案。当苏菲第一次收到那封神秘的信件时，她的内心是困惑的。你是谁？这个看似简单的问题，实际上触及了哲学最核心的问题之一。我们每个人都认为自己很了解自己，但当真正被问到你是谁的时候，我们往往会发现这个问题比想象中复杂得多。苏菲试图回答我就是我啊，但很快就意识到这个回答是循环论证，没有任何意义。那么我们到底是谁呢？我们是我们的身体吗？但身体会变老，会生病，会死亡。我们是我们的思想吗？但思想也在不断变化。我们是我们的记忆吗？但记忆也会模糊，会遗忘。第二封信问的是世界从何而来，这个问题同样触及了哲学的根本问题。在没有接受哲学训练之前，大多数人可能会说世界是上帝创造的，或者世界本来就存在。但这些回答真的能让我们满意吗？如果世界是上帝创造的，那么上帝又是从何而来的呢？如果世界本来就存在，那么本来就存在又意味着什么呢？古希腊的哲学家们正是从这样的问题开始，开创了人类理性思考的传统。他们不再满足于神话的解释，
而是要用理性来探索世界的本质。这种转变看似简单，实际上却是人类思想史上的一次伟大革命。在德尔菲神庙的入口，苏菲看到那里刻着一句话：认识你自己，从这里开始。千百年来，伟大的思想者纷纷出现，就像头顶的星空，指引我们前行。这本从书名看来和哲学毫无关系的书，就被称为哲学史入门最好的选择，没有之一。下面让我们进入故事的正文，跟随苏菲一起探索哲学的奥秘。首先出场的是泰勒斯，他被称为第一位哲学家，生活在公元前7-6世纪的米利多。泰勒斯最著名的观点是万物皆由水而生。这听起来可能很奇怪，但这是人类第一次尝试用理性而不是神话来解释世界的起源。泰勒斯为什么会认为万物由水而生呢？也许是因为他观察到水的3种形态：液体、固体、冰、气体、水蒸气，这让他认为水具有无限的变化可能。也许是因为他看到所有的生命都离不开水，种子需要水分才能发芽，动物需要水才能生存。无论他的理由是什么，重要的是他开始用观察和理性来思考世界的本质。泰勒斯还有一个著名的故事，据说有一天晚上，他仰望星空，专心观察天象，结果掉进了井里。一个女仆嘲笑他说：“你连脚下的井都看不见，怎么能看清天上的星星呢？”这个故事经常被用来嘲笑哲学家不切实际，但我们也可以从另一个角度来理解。正是因为有人愿意仰望星空，人类才能超越日常生活的局限。这种解读暗合狄更斯在《双城记》中个人命运与时代变革的关联思维，也为现代读者解答为什么要学哲学提供了答案。哲学不是生活的对立面，而是让生活更有深度的支撑。接下来是德谟克利特，他提出了著名的原子论。德谟克利特认为世界是由无数微小的不可分割的粒子组成的，这些粒子就是原子。这些原子在虚空中运动，通过不同的组合形成了各种不同的物质。有意思的是，这个在2000多年前提出的理论，竟然和我们现代科学的发现如此相似。德谟克利特还是一个彻底的唯物主义者，他认为连灵魂也是由原子组成的，人死后灵魂原子会散开，所以没有来世。这种观点在当时是非常激进的，甚至可以说是革命性的。德谟克利特因为经常笑而被称为笑哲学家，因为他认为人类的愚蠢和荒谬值得嘲笑。然后我们遇到了命运的概念。古希腊人相信命运，但他们也相信人可以通过智慧来影响自己的命运。这种思想深深影响了后来的哲学发展。苏菲在学习过程中不断地思考，什么是命运？什么是自由意志？我们真的能掌控自己的人生吗？希腊的医学之父希波克拉底提出了4种体液说，认为人体由血液、粘液、黄胆汁、黑胆汁4种体液组成，这4种体液的平衡决定了人的健康状况和性格特点。虽然这个理论从现代医学角度看是错误的，但它体现了古希腊人用理性来解释自然现象的努力。苏格拉底的出现标志着哲学进入了一个全新的阶段。苏格拉底从来不写作，我们对他的了解都来自于他的学生柏拉图的记录。苏格拉底最著名的话就是“我知道我一无所知”。这句话看似矛盾，实际上却蕴含着深刻的智慧。承认自己的无知才是智慧的开始。苏格拉底还有一个著名的方法，叫做苏格拉底式的对话。他不会直接告诉你答案，而是通过不断的提问，让你自己找到答案。这种方法的核心思想是，真正的知识不能从外部灌输，而只能从内部发现。每个人都有获得真理的能力，关键是要找到正确的方法，把它引导出来。苏格拉底还提出了一个重要的观点，没有人会故意做恶事。在他看来，人之所以做坏事，是因为无知，因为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善。如果一个人真正明白了善的本质，他就不会做恶事了。这个观点听起来很理想主义，但它体现了苏格拉底对理性和道德的坚定信念。苏格拉底的结局是悲剧性的。雅典的民主政府指控他腐蚀青年，不信神，判处他死刑。苏格拉底拒绝逃跑，平静地饮下毒酒而死。他的死震撼了整个雅典，也成为了哲学史上最著名的事件之一。苏格拉底用自己的死证明了一个哲学家应该为真理而活，也应该为真理而死。柏拉图是苏格拉底的学生，也是亚里士多德的老师。柏拉图最著名的理论是理念论。他认为我们看到的世界只是真实世界的影子，真正的世界是由完美的理念组成的。为了说明这个理论，柏拉图提出了著名的洞穴比喻。想象一下，有一群人从小就被锁在洞穴里，
他们只能看到墙上的影子，从来没有见过真正的阳光。对他们来说，影子就是全部的现实。但如果有一天，其中一个人被释放了，看到了真正的阳光和外面的世界，他会怎么想？他会相信吗？他回去告诉其他人的时候，其他人会相信他吗？这个比喻深刻地说明了认识的局限性。我们所看到的、所感受到的，也许只是真实世界的影子。真正的智慧就是要努力走出洞穴，去寻找真理。柏拉图认为，哲学家就是那个走出洞穴的人，他有义务回到洞穴里，把真理告诉那些还在黑暗中的人。柏拉图还提出了著名的回忆说，他认为学习实际上是回忆，因为灵魂在进入肉体之前，曾经在理念世界中见过所有的真理。我们在学习的时候，实际上是在回忆那些已经知道但被遗忘了的知识。这个理论虽然带有神秘色彩，但它强调了人类理性认识能力的重要性。在政治哲学方面，柏拉图设计了一个理想国。在这个国家里，哲学家是国王，社会分为3个等级：统治者、守护者、生产者。每个人都应该做最适合自己的工作，这样社会就能达到和谐。柏拉图的理想国看起来很美好，但也有人批评它过于理想化，缺乏现实性。亚里士多德是柏拉图的学生，但他的思想和老师有很大不同。如果说柏拉图更关注理想世界，那么亚里士多德则更关注现实世界。他是一个百科全书式的学者，几乎在所有的学科领域都有贡献。他建立了逻辑学，奠定了生物学的基础，还写了关于政治学、伦理学、诗学的著作。亚里士多德认为人是社会动物。他说，离开了社会的人，要么是野兽，要么是神。这个观点至今还影响着我们对人类本质的理解。人之所以为人，正是因为人生活在社会中，通过与他人的交往来实现自己的本质。亚里士多德还提出了黄金中庸的观点，认为美德就在于适度，在于2个极端之间的平衡。比如，勇敢是鲁莽和懦弱之间的终点，慷慨是挥霍和吝啬之间的终点。这种思想强调了平衡和节制的重要性，对后来的伦理学发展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在逻辑学方面，亚里士多德建立了第一个完整的逻辑体系。他提出了3段论的推理方法：大前提、小前提、结论。比如，所有人都会死，大前提苏格拉底是人，小前提所以苏格拉底会死，结论。这种推理方法成为了西方逻辑思维的基础。随着故事的发展，我们进入了希腊化时期。亚历山大大帝的征服使得希腊文化传播到了整个地中海世界，但同时也带来了文化的融合和冲突。在这种背景下，哲学开始更多地关注个人的生活和幸福问题。这个时期出现了许多重要的哲学流派。斯多葛派强调内心的平静和对命运的接受。他们认为，我们无法控制外在的事物，但可以控制自己的内心。真正的自由不是能够做任何想做的事，而是能够接受任何发生的事。斯多葛派的代表人物之一是艾比克泰德，他原本是个奴隶，后来获得自由，成为哲学家。他说，有些事情在我们的控制之下，有些则不在。在我们控制之下的是我们的观念、欲望、厌恶，总之是我们自己的行为；不在我们控制之下的是我们的身体、财产、名声、地位，总之是不属于我们自己行为的事情。另一个重要的流派是伊壁鸠鲁派，他们强调享受生活的快乐，但这种快乐不是低级的感官享受，而是一种内心的宁静和满足。伊壁鸠鲁认为，真正的快乐在于消除痛苦和恐惧，过一种简单而满足的生活。伊壁鸠鲁还提出了著名的4重药方：不要害怕神，不要害怕死亡，善是容易获得的，恶是容易忍受的。这4个原则旨在帮助人们克服生活中的主要恐惧和痛苦，获得真正的幸福。犬儒派则采取了一种更加极端的立场，他们认为社会的一切规范和习俗都是虚假的，真正的智慧在于回归自然的生活方式。最著名的犬儒派哲学家是狄欧根尼，他住在一个木桶里，拥有的财产极少，但声称自己是最幸福的人。怀疑主义者则对一切知识都抱有怀疑态度，他们认为人类无法获得绝对确定的知识，因此最好的生活态度就是悬置判断，不对任何事情下定论。这种思想虽然看起来消极，但它也有积极的一面，它提醒我们要对自己的认识保持谦虚的态度。新柏拉图主义是希腊化时期的最后一个重要流派，普洛提诺是这个流派的代表人物，他将柏拉图的思想进行了神秘主义的改造。在普罗提诺的体系中，万物都流出于一个绝对的一，
人生的目标就是通过哲学思辨和神秘体验回归到这个一。接下来，我们进入了中世纪。这个时期的哲学被称为经验哲学，主要特点是将哲学与宗教结合起来。基督教的兴起彻底改变了西方文明的面貌，也给哲学带来了新的问题和挑战。圣奥古斯丁是这个时期的代表人物，他将柏拉图的哲学和基督教教义结合起来，创立了基督教哲学的基础。奥古斯丁最著名的著作是《忏悔录》，这本书既是自传，也是哲学著作，记录了他从世俗青年到虔诚基督徒的转变过程。奥古斯丁提出了许多重要的哲学观点。在时间问题上，他认为时间是心灵的延展，过去存在于记忆中，未来存在于期待中，只有现在是真实的。在历史观上，他提出了两个城的理论，地上之城和天上之城，前者代表世俗的政治社会，后者代表上帝的国度。在认识论方面，奥古斯丁强调内心的启示。他认为真理存在于人的内心深处，通过内省和祈祷可以获得神的启示。这种思想强调了个人宗教体验的重要性，对后来的基督教神秘主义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托马斯·阿奎那则将亚里士多德的哲学和基督教教义结合起来，他试图用理性来证明上帝的存在，提出了著名的5路证明。第一路是运动的论证，一切运动的事物都需要推动者，最终必须有一个第一推动者，这就是上帝。第二路是因果的论证，一切结果都有原因，最终必须有一个第一原因，这就是上帝。阿奎那的这种将理性和信仰结合的努力被称为经验哲学的综合。他认为理性和信仰并不冲突，而是相互补充的。理性可以证明上帝的存在，但要完全认识上帝，还需要信仰的帮助。这种思想成为了天主教会官方哲学的基础。但中世纪也出现了一些质疑的声音。邓斯、斯科托和威廉·奥卡姆都对阿奎那的综合提出了批评。奥卡姆提出了著名的奥卡姆剃刀原理，如无必要，勿增实体。这个原理主张用最简单的解释来说明现象，不要无谓地增加复杂性。文艺复兴时期，人开始重新关注人本身，这个时期的哲学强调人的尊严和价值。人文主义者提出了人是万物的尺度这样的观点，强调人的理性能力和创造力。这种思想为后来的启蒙运动奠定了基础。科学革命也对哲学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哥白尼的日心说打破了地心说，改变了人们对宇宙的认识。这不仅是科学的革命，也是思想的革命。人类突然发现自己并不是宇宙的中心，这种发现既令人震惊，也令人兴奋。伽利略通过望远镜观察天空，发现了木星的卫星，证实了哥白尼的理论。但他也因此遭到了宗教裁判所的迫害，被迫宣布放弃自己的观点。这个事件象征性地展现了科学理性与宗教权威之间的冲突。开普勒发现了行星运动的椭圆轨道，牛顿建立了万有引力定律。这些科学发现让人们对自然的理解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。机械论的世界观开始兴起，人们开始相信整个宇宙就像一台巨大的机器，按照严格的物理定律运行。接下来，我们进入了近代哲学的开端。笛卡尔提出了我思故我在这个著名的命题，他采用了系统性怀疑的方法，对一切可能怀疑的事情都加以怀疑，最后发现唯一不能怀疑的就是怀疑本身，因为怀疑这个行为证明了思维的存在，而思维的存在又证明了自我的存在。笛卡尔从这个不可怀疑的起点出发，试图重建整个知识体系。他将世界分为2种实体，心灵实体和物质实体。心灵实体是不可分割的，有思维的；物质实体是可分割的，有广言的。这种二元论的观点影响了后来几个世纪的哲学发展。斯宾诺莎是笛卡尔的继承者，但他的思想更加大胆。他认为笛卡尔的二元论是有问题的，因为2种完全不同的实体无法相互作用。斯宾诺莎提出世界上只有一个实体，那就是自然，或者说上帝。在他看来，上帝和自然是同一个东西，这种观点被称为泛神论。斯宾诺莎的这种观点在当时是非常激进的，甚至被认为是异端。他因此被犹太社区驱逐，作品也被禁止出版。但他坚持自己的观点，认为哲学家有义务说出真理，无论这个真理多么令人不快。莱布尼茨提出了另一种解决笛卡尔二元论问题的方案。他认为世界是由无数个单子组成的，每个单子都是一个独立的实体，彼此之间没有相互作用。那么为什么我们看到的世界是和谐统一的呢？莱布尼茨说，这是因为上帝预先建立了和谐，让所有的单子都按照同样的节拍运行。洛克开创了经验主义的传统。
他反对笛卡尔的天赋观念论，认为人的心灵就像一张白纸，所有的知识都来自于经验。洛克将经验分为2种：感觉和反省。感觉给我们提供外部世界的信息，反省让我们认识自己的心理活动。洛克的经验主义对后来的哲学发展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他强调了观察和实验的重要性，为近代科学的发展提供了哲学基础。同时，洛克的政治哲学也很有影响力。他提出的天赋人权、政府契约论等观点，对美国独立宣言和法国人权宣言都产生了重要影响。贝克莱将经验主义推向了一个新的方向。他提出存在就是被感知的著名观点，认为物质世界实际上是不存在的，我们所感知到的只是观念。这种观点听起来很荒谬，但贝克莱有他的理由。我们永远无法直接接触到物质本身，只能接触到我们的感觉，那么我们凭什么说物质世界是存在的呢？休谟将经验主义推向了极端，他对因果关系提出了质疑，认为我们无法从逻辑上证明因果关系的存在。我们看到台球 A 撞击台球 B， 然后台球 B 开始运动，我们就认为是 B 运动的原因。但休谟指出，我们实际上只是看到了2个事件的相继发生，并没有看到所谓的因果必然性。休谟的怀疑主义震惊了整个哲学界。如果连因果关系都不能确定，那么科学的基础在哪里？归纳法还有效吗？这些问题被称为休谟问题，至今仍然是哲学中的重要议题。康德被休谟从独断论的迷梦中唤醒，他试图调和理性主义和经验主义的争论。康德认为休谟的问题在于，他只考虑了认识的对象，而没有考虑认识的主体。康德提出，我们的认识不是被动的反映外部世界，而是主动的建构经验。康德提出了先验综合判断的概念。他认为我们的认识既不是纯粹的经验，经验主义，也不是纯粹的理性，理性主义，而是2者的结合。我们有一些先验的认识形式，如时间、空间、因果关系，这些形式不来自经验，但只有通过经验才能发挥作用。康德的3大批判奠定了近代哲学的基础。纯粹理性批判探讨了知识的可能性和界限，实践理性批判探讨了道德的基础，判断力批判探讨了美学和目的论的问题。康德试图为理性、道德、审美建立坚实的基础。在道德哲学方面，康德提出了著名的绝对命令。他认为道德法则应该是普遍的，应该能够成为所有人都可以遵循的法则，只按照你，同时能够意愿它成为普遍法则的准则去行动。这句话简洁地概括了康德的道德哲学核心。康德还提出了另一个版本的绝对命令，要这样行动，使你每时每刻都把人性，无论是你自己人格中的人性，还是其他任何人人格中的人性，当作目的，绝不只当作手段。这个原则强调了人的尊严和价值，对后来的人权理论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黑格尔是德国古典哲学的集大成者，他对康德的哲学进行了批判性的继承和发展。黑格尔认为康德将现象和本体、主体和客体割裂开来是错误的，真正的哲学应该超越这些对立，达到绝对精神的高度。黑格尔提出了辩证法，认为事物的发展都遵循着正反合的规律，任何事物都包含着内在的矛盾，这种矛盾推动着事物的发展。在黑格尔看来，矛盾不是思维的错误，而是事物发展的动力。黑格尔还提出了绝对精神的概念，他认为整个宇宙实际上是绝对精神的自我展开过程，自然界是精神的异化形式，人类社会和文化是精神的回归过程，历史就是精神的自我实现过程，每一个历史阶段都有其存在的必然性。黑格尔的历史哲学也很有影响力，他认为历史是有目的的，是朝着自由的实现发展的，历史是自由意识的进步。这句话概括了黑格尔的历史观。在他看来，东方世界只有一个人，君主是自由的；希腊罗马世界有一些人是自由的；日耳曼世界实现了所有人的自由。黑格尔的学生中出现了2个截然不同的方向。右派黑格尔主义者强调现实的合理性，认为现存的政治制度体现了理性的要求；左派黑格尔主义者则强调变革的必要性，认为现实中还存在着不合理的因素，需要通过革命来改造。马克思就是左派黑格尔主义的代表，他将黑格尔的辩证法应用到了社会历史的分析中。但马克思对黑格尔进行了颠倒，他认为不是意识决定存在，而是存在决定意识。物质生产力的发展是社会变迁的根本动力，而不是什么绝对精神。马克思提出了历史唯物主义的观点，认为人类历史的发展遵循着一定的客观规律，生产力和生产关系的矛盾推动着社会的发展，
人类社会将经历原始社会、奴隶社会、封建社会、资本主义社会、社会主义社会、共产主义社会的发展阶段。马克思还提出了阶级斗争的理论，他认为有阶级社会的历史就是阶级斗争的历史，统治阶级和被统治阶级之间的矛盾是推动社会变迁的直接动力。在资本主义社会，资产阶级和无产阶级之间的矛盾将最终导致社会主义革命的胜利。科尔凯郭尔对黑格尔的体系哲学提出了批评，他认为黑格尔的哲学过于抽象，忽视了具体的个人存在。科尔凯郭尔强调个人的选择和责任，认为人生最重要的不是理解世界，而是理解自己应该如何生活。科尔凯郭尔提出了3种生存阶段：美学阶段、伦理阶段、宗教阶段。美学阶段的人追求感官享受和新奇体验，伦理阶段的人遵循道德法则和社会规范，宗教阶段的人直接面对上帝，承担信仰的责任。科尔凯郭尔认为最高的生存状态是宗教阶段。科尔凯郭尔还强调了焦虑和绝望在人生中的重要作用。焦虑是人面对自由选择时的必然反应，绝望是人意识到自己的有限性时的必然情感。这些看似消极的情感，实际上是人走向真正自我的契机。科尔凯郭尔被认为是存在主义的先驱，尼采更是对传统哲学发起了猛烈的攻击。他宣布上帝死了，认为传统的价值体系已经崩溃，人类需要创造新的价值。尼采不是在宣布上帝在生物学意义上的死亡，而是在说传统的价值体系已经失去了权威性。尼采提出了超人的概念，呼吁人们超越传统的道德束缚，创造属于自己的价值。超人不是生物学意义上的进化，而是精神上的超越。超人能够承受永恒轮回的重压，能够在没有绝对价值的世界中创造意义。尼采还提出了权力意志的概念，认为所有生命的本质都是权力意志的表现。这里的权力不是政治上的统治，而是生命自我实现、自我超越的冲动。在尼采看来，传统的道德是弱者的道德，是对生命力的压抑。尼采的哲学风格也很独特，他喜欢用格言和诗歌的形式来表达思想，而不是系统的论证。他的《查拉图斯特拉如是说》就是用诗歌的形式写成的哲学作品。尼采认为，哲学不应该是冷冰冰的概念游戏，而应该是生动的生命表达。20世纪的哲学变得更加多元化。弗洛伊德发现了无意识，彻底改变了我们对人性的理解。弗洛伊德认为人的行为很大程度上受到无意识的驱动，而不是理性的控制。他提出了著名的人格结构理论：本我、自我、超我。本我遵循快乐原则，追求及时的满足；超我遵循道德原则，代表社会规范和理想；自我遵循现实原则，在本我和超我之间寻求平衡。弗洛伊德认为，人的心理冲突主要来源于这3者之间的矛盾。弗洛伊德还提出了性本能理论，认为性本能是人类行为的根本驱动力。他的这些观点在当时引起了巨大的争议，但对心理学、文学、艺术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弗洛伊德开创了精神分析学，为治疗心理疾病提供了新的方法。荣格是弗洛伊德的学生，但后来与老师分道扬镳。荣格提出了集体无意识的概念，认为除了个人无意识之外，还存在着全人类共有的集体无意识。集体无意识中包含着原型，这些原型在不同文化的神话、宗教、艺术中都有体现。萨特是存在主义的代表人物，他继承了科尔凯郭尔和尼采的思想，提出存在先于本质的著名观点。萨特认为人没有预定的本质，人首先存在，然后通过自己的选择和行动来定义自己。人是自由的，人被判决为自由。这句话概括了萨特的基本观点。萨特强调人的自由是绝对的，同时也是可怕的，因为自由意味着责任，意味着必须为自己的选择承担后果。人无法逃避选择，即使不选择也是一种选择。这种绝对的自由使人感到焦虑，但也正是人的尊严所在。萨特还提出了他人即地狱的观点。他认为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本质上是冲突的，因为每个人都试图把他人对象化，而自己又不愿意被他人对象化。这种观点体现了存在主义对人际关系的悲观看法。加缪虽然被归为存在主义者，但他自己拒绝这个标签。加缪提出了荒诞的概念，认为人生在本质上是荒诞的，因为人渴望理解世界，但世界是不可理解的。面对荒诞，人有3种选择：自杀、哲学自杀，寄希望于宗教或理性体系，反抗。加缪选择了反抗。他认为人应该像西西弗一样，明知道推石头上山是徒劳的，但仍然坚持推下去。
在这种坚持中，人获得了尊严和意义。应该想象西西弗是幸福的。这句话表达了加缪的人生态度。海德格尔是20世纪最重要的哲学家之一，他提出了存在和存在者的区别，认为传统哲学一直在研究存在者，而忽视了存在本身。海德格尔试图重新提出存在的问题，这被称为存在论的转向。海德格尔认为人的存在方式是独特的，他称之为此在。此在的特点是他关心自己的存在，能够提出存在的问题。海德格尔分析了此在的基本结构，包括北抛性、筹划性、沉沦性等概念。海德格尔还提出了技术的本质问题。他认为现代技术不仅仅是工具，而是一种展现世界的方式。技术使世界变成了座驾，一切都被当作可操控、可利用的资源。这种技术统治威胁着人的本真存在。维特根斯坦是分析哲学的重要人物。他的哲学生涯可以分为前期和后期两个阶段。前期的维特根斯坦写了《逻辑哲学论》，试图揭示语言和世界的逻辑结构。他认为语言是世界的图像，命题的意义在于它所描述的事实。后期的维特根斯坦否定了自己早期的观点，提出了语言游戏的理论。他认为语言的意义不在于它所指称的对象，而在于它在特定语言游戏中的使用。不同的语言游戏有不同的规则，哲学的任务就是澄清这些规则。维特根斯坦还提出了私人语言不可能的论证。他认为语言本质上是公共的，不可能有只有自己才能理解的私人语言。这个论证对心理哲学产生了重要影响，挑战了传统的意识哲学。现象学是20世纪的另一个重要哲学流派。胡塞尔是现象学的创始人，他提出了回到事情本身的口号，主张研究意识现象的本质结构。胡塞尔发展了现象学还原的方法，试图悬置对外部世界存在的判断，专注于意识现象本身。胡塞尔还提出了意向性的概念，认为意识的本质特征是它总是关于某物的意识。这个观点强调了意识的指向性，对后来的哲学发展产生了重要影响。结构主义是20世纪中期兴起的思潮。列维·施特劳斯将语言学的结构主义方法应用到人类学研究中，提出了文化的深层结构理论。他认为不同文化表面上的差异掩盖了深层的相似性，人类思维有着共同的结构。后结构主义则对结构主义进行了批判。福柯研究了知识、权力、主体性的关系，提出了知识考古学和系谱学的方法。德里达提出了解构的概念，质疑了传统形而上学的二元对立思维。在这个哲学思想的漫长旅程中，我们看到了人类理性的伟大力量，也看到了它的局限性。每一个哲学家都在前人的基础上提出新的问题，给出新的答案，推动着人类思想的不断发展。而在苏菲的世界这本书中，这个哲学史的介绍被巧妙地编织在一个悬疑故事里。随着哲学课程的深入，苏菲和艾伯特的处境变得越来越奇怪。他们开始意识到自己的存在似乎不是真实的，而是被某种力量控制的。这种控制来自哪里？为什么会这样？答案逐渐浮出水面。原来苏菲和艾伯特是少校艾伯特，那个为了给女儿西德的15岁生日而创造的人物。这个少校在黎巴嫩执行联合国维和任务，他想给女儿一个特别的生日礼物，于是写了这本关于哲学的书。苏菲就是这本书的主人公，而艾伯特就是书中的哲学老师。少校是创造者，通过设计苏菲的哲学旅程，为西德构建了一套哲学认知框架，如同父母、老师为晚辈传递知识与思维方式。西德是潜在的觉醒者，当西德发现父亲的创作，他会以读者身份反思苏菲的困惑，进而产生自己的哲学疑问。这象征哲学传承不是单向灌输，而是传递者创造语境，接收者主动觉醒的过程。当苏菲和艾伯特意识到这个真相时，他们决定反抗。他们要从书中逃脱，获得真正的自由。这种反抗本身就体现了哲学的精神：质疑、思考、寻求真理，不满足于既定的答案。最终，苏菲脱离书本影响西德，更是完成双向互动的闭环，被创造者通过自身的哲学觉醒，反过来影响创造者与接收者。暗喻哲学思想一旦产生，便会脱离原有的传递框架，拥有独立的影响力，呼应了思想永恒的哲学命题。在生日聚会上，艾伯特公布了这个秘密。他告诉所有人，他们都是活在少校心中的人物，他们的存在只是为了西德的生日娱乐。这种说法当然遭到了强烈的反对，因为这违背了常识。但艾伯特坚持说，当你发现自己只是某个人不清不楚的脑袋里的一个梦一样的人物，依我看来，
最明智的办法就是保持缄默。可是最后，我可以建议年轻人，你们要修一门简短的哲学史课程。对于上一代的价值观，保持批判的态度是很重要的。如果说我曾经教过苏菲任何事的话，那就是要有批判性思维。黑格尔称之为否定的思考。这段话其实是在告诉我们，哲学的价值不仅在于理论的探讨，更在于实践的应用。哲学教会我们质疑，教会我们思考，教会我们不要把任何事情都当作理所当然。即使在最绝望的情况下，我们也要保持独立思考的能力。艾伯特还说，有没有觉得我们也会恍惚？此刻你我是不是也在一个梦中？梦醒来，我们会在哪里呢？这个问题让人深思。也许我们每个人都生活在某种书中，也许我们的现实也只是更高层次存在的想象。这种思考让我们对现实的本质产生了怀疑，这正是哲学思考的开始。接着，艾伯特骄傲地宣称，不管怎样，苏菲和我马上就要离开这个宴会了。因为对我们而言，我们所上的哲学课不完全只谈理论，它也有实际的一面。好，注意听，这就是哲学的价值。当时机成熟后，我们会表演一个消失不见的把戏，那样我们就可以从少校的意识里悄悄溜走。接下来，这个生日聚会就乱成了一锅粥，所有人的生活开始向不受常理控制的方向发展。这个情节象征着什么呢？也许是在说，当我们开始哲学思考时，我们原有的世界观就会被颠覆，我们的生活就会发生根本性的变化。而镜头回到苏菲与艾伯特这里，面对种种难题，艾伯特坚持说，一个真正的哲学家永远不说永不。这句话体现了哲学家的基本态度：开放、包容，永远保持探索的精神。于是，苏菲和老师艾伯特就来到了海边，他们乘上了一艘船，奋力地划水，最后消失在海湾的尽头。然后呢？然后他们真的离开了西德的书，他们坐在了奥斯陆的草坪上，挪威那个奥斯陆。可是人们看不见他们。苏菲发现自己和艾伯特老师像幽灵一样，什么东西都触摸不到。他大惊失色，艾伯特就解释道：“苏菲，这是我们必须付出的代价。虽然我们溜出了一本书，可是我们却别想和作者拥有一样的身份。不过我们真的是在这里，从现在起，我们将永远不会老去。”接下来，他们竟然会遇到格林童话里的小红帽，甚至遇见小美人鱼等等。你看，这些人都溜出了书，然后他们活在一起，一个永远都不会老去的世界。这个设定很有意思，它暗示着经典的文学作品和哲学思想都有自己的生命力，都能够超越时间和空间的限制。无论是哲学著作还是文学经典，其核心价值都不在于文本本身的封闭性，而在于能激发读者的思考与共鸣。就像苏菲的哲学觉醒能影响西德，小红帽的勇气也能影响无数儿童。最终，所有经典思想都会汇聚成人类精神的共同财富。所以不要担心，每个人都能找到自己不同的存在方式，都能拥有自己的人生。这就是属于你的故事。这句话给了我们很大的安慰，即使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，每个人仍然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意义和价值。而在这本书的尾声，我们要迎来最后一堂哲学课，讲的是宇宙大爆炸。有意思吧？就是世界的起源。这就回到我们开头讲的那个哲学问题：我从哪里来？世界从何而来？对这个问题，目前最为合理的解释，那就是宇宙发生过一次大爆炸。在大约150亿年以前，宇宙间所有的物质本来集中在一个比较小的范围内，由于密度极高，再加上重力的作用，让这些物质的温度高得吓人。这个温度日趋上升，终于发生了爆炸，一团紧密的物质就被炸开了。我们称这个现象为宇宙大爆炸。这就是生命的起源，也是我们的起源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我们每个人都是宇宙的孩子，我们身体里的每一个原子都来自于1万年前的星辰。我们不仅是地球的产物，更是宇宙的产物。所以，当我们仰望天空时，我们其实是在试图找寻回到自我的路。开头我讲这句话，你可能不理解，到这里你会突然很感动。当我们凝视星空时，我们实际上是在凝视自己的起源，我们是在寻找回家的路。那本书里最可爱的反转就此出现。从前都是艾伯特操纵苏菲的世界，而现在苏菲离开了书，她成了永恒的存在。那反过来，他再来看看艾伯特和西德的世界，就会对他们的世界施加影响。这种反转体现了一个深刻的哲学道理：观察者和被观察者的关系是可以颠倒的。今天的学生可能成为明天的老师。
那有一天，当少校和西德仰望星星，讲解宇宙大爆炸的时候，苏菲就举起了一个扳手，站在西德和他父亲的面前，试图吸引西德的视线。可是他们看不见自己，就毫不理睬苏菲。那么苏菲就举起扳手，一下子敲在西德的额头上，好痛！西德说。可是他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谁打了我？然后苏菲又用扳手去敲击那个少校的额头，可是少校动也不动。他说：“怎么回事？我好像被什么东西叮了一口。”两个世界仿佛在此刻突然碰撞和交融，这个细节很有象征意义。它告诉我们，不同的现实层面之间是可以相互影响的。也许在我们的生活中，那些莫名其妙的感觉，那些突然的灵感，都来自于另一个我们看不见的世界。不知道你生命中有没有经历过这样的时刻，突然被看不见的东西打了一下，或者突然听到了莫名的声音。不要害怕，也许意味着就在另外一个平行世界，你也在对别人发生影响。也许我们每个人都同时生活在多个层面的现实中，只是我们通常只能意识到其中的一个层面。最后，让我用苏格拉底的话来结束今天的分享。面对无法回头的人生，我们只能做3件事：郑重的选择，理智的面对，勇敢的接受。这3件事看似简单，实际上包含了人生的全部智慧。郑重的选择意味着我们要对自己的选择负责，要慎重考虑每一个决定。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我们面临着太多的选择，很容易陷入选择的焦虑。但苏格拉底告诉我们，选择是人生的必然，我们要学会在不确定中做出决定。理智的面对意味着我们要用理性来分析问题，不被情绪所左右。理性不是冷冰冰的计算，而是对事物本质的深入理解。只有理性才能帮助我们在复杂的世界中保持清醒。勇敢的接受意味着我们要有勇气承担选择的后果，无论是好是坏。人生充满了不确定性，我们无法控制所有的结果，但我们可以控制自己的态度。勇敢的接受现实是成熟的标志。这就是哲学给我们的最大礼物，不是标准答案，而是思考的方法；不是绝对真理，而是探索的勇气；不是完美的世界，而是面对不完美世界的智慧。在这个复杂多变的时代，我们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需要哲学的指引。AI 的发展、科技的进步、社会的变迁， AI 通过精准推送同质化内容，逐渐让人们陷入信息茧房，习惯接受符合既有认知的信息，丧失对非常规事物的好奇心。这与小说中成年人将世界视为理所当然的状态高度相似。苏菲的核心品质是对习以为常的质疑。当所有人都认为我就是我时，他会追问我是谁；当所有人都接受世界本来存在时，他会思考世界从何而来。这种打破惯性认知的好奇心，正是对抗算法驯化的关键。算法希望我们被动接受推荐，而哲学思考让我们主动追问为什么。苏菲的世界这本书之所以伟大，不仅因为它用小说的形式讲述了整部西方哲学史，更因为它告诉我们，哲学不是高高在上的学问，而是我们每个人都需要的生活智慧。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哲学思考，每个人都应该对这个世界保持好奇心和质疑精神。就像书中所说的，我们不希望长大之后也成为一个把这世界视为理所当然的人。保持好奇心，保持思考，保持对真理的追求，这是苏菲的世界给我们最重要的启示。希望这本书能够帮助大家重新找回对世界的好奇心，重新思考什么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。记住，不要把任何事情都当作理所当然，保持思考，保持质疑，保持对真理的追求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您觉得我们的分享不错的话，欢迎点赞订阅，顺便转发给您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的人能够接触到这样优秀的哲学作品，让更多的人能够在思考中成长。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长，在思考中前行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